2020年人口出生率跌破千分之十，多的出台鼓励生育措施，相比于给补贴、优先配供租房等措施，可能只惠及少数地区、少数人群。育儿假是一种更为普惠的政策。11月23日，河北省人口与计划生育条例经修订通过，并正式开始施行。其中规定，符合法律法规规定生育子女的夫妻，除享受国家规定的产假外，生育第一、二个子女的延长产假60天，生育第三个以上子女的延长产假90天，3周岁以下婴幼儿父母双方每年可以享受各10天育儿假。中山大学社会学与人类学学院副教授王军指出，育龄女性人数未来将呈明显锐减趋势。鉴于经济社会发展和思想观念转变，育龄女性结婚比例很有可能会进一步降低。因此，三孩政策下生育率能有所回升的关键，就是有效提升民众生育意愿，以及促进生育意愿转化为实际生育行为的比例。对很多职场女性而言，在考虑生育问题时，一个常见的诉求是可以兼顾生育和事业，这既是为了在工作中追求自我价值实现，同时在高房价、高昂的育儿成本压力下，女性往往不得不参与赚钱养家。一位一线城市的二孩妈妈表示，她原本已经顺利重返了职场，但赶上了几次两个孩子轮番生病，连续请假后工作不可避免地受到了影响，在团队里的处境很尴尬，而且担心今后还会频繁请假，只好主动辞了职。但在更长远的未来，需要另行开辟一条专门针对育儿假的参保通道，使育儿假期间的经济保障由企业和个人共同缴纳的基金来承担，政府予以补贴。